地主归总事，地主归圣人份，守孝地，处谨慎，款爱将，宜亲人，有力即学文，入职校，父母好，因勿宽；父母明，行勿懒；父母教，事敬听；父母积，事五成。冬则温，夏则清，晨则省，昏则定。出必告，反必面。古有常，业无变。事虽小，勿擅为；故擅为，主道开。物虽小，勿事长；故事长，亲心伤。亲所好，力为固；亲所恶，谨为去。心忧伤，贻亲忧；德忧伤，贻亲羞。亲爱我，孝何难；亲情我，孝奉贤。亲有过，干思敬；以我色，就我性。干不入，我休干；可吸水，达无完。亲有节，欲先常；昼夜事，不离床。双三连，相避恶；夫子变，酒肉绝。双尽礼，祭尽诚。事事者，如事成。出则地，行道有，地道强；行地木，孝在中。财物轻，怨何生？言语忍，愤自泯。学饮食，学做主。长者先，幼者后；长者好，即代叫。人不在，记先道。请尊长，勿呼名；对尊长，勿见灵。当有长，即初一；长无言，退强立。骑下马，乘下驹，各犹太，必不无。长者立，又勿做；长者做，命乃做。尊长前，声要低；低不闻，却非议。进必出，退必迟。闻起对，事勿疑。事自负，如事负；事自兴，如事兴。紧了起做，也免迟。识此时，脑易志；心必怪，咸所克。别力回，得静守。官必正，柳必结。法有律，故今切。地缘福，有定位；不乱顿，地有位。以贵结，不贵华；上顺分，下亲家。对饮食，勿讲德；时时考，勿过节。连风笑，勿饮酒；饮酒醉，醉为酒。步冲阳，立端正；揖清源，拜恭敬。勿前揖，勿抱椅；勿期忌，勿摇臂。犯结廉，勿有声；宽转弯，勿触灵。积夫气，如积盈；入夫色，如有人。事勿忘，忘道错；勿畏难，勿轻略。倒闹中，绝无君；写撇书，绝无文。将日文，文续存；将上堂，先必扬。人文随，对以明；我有我，不分明。用人物，事明求。通不问，即为托；假人物，
急时还，若有急则不难。信还出言，信为先，杂疑望喜可言。说话多不如少，为其事不灵巧。干巧语会有事，持正气切戒之。见未真，未不轻言；知未着，不轻传。是非疑，不轻乐；果轻乐，尽退出。反道如重车书，不急急，不模糊。比说长，处说短，不关己，莫限管。见人善，即事济，唱苦怨，以降济。见人恶，即内省，有即解，无加境。为德学，为才艺，不如人，当自然。若医学，若饮食，不如人，勿成切。问过孬，问有乐，顺有来，亦有曲。问有强，问过心，得良师，渐相亲。无心非，名为错；有心非，名为恶。个能解，归有无，通掩饰，正一个。凡爱众，凡是人，皆需爱。天同福，地同在。行果者，名自果；人所重，非貌高。在大者，望自大；人所福，非言大。己有灵，勿自私；人有灵，勿轻处；勿忝负，勿骄贫；勿厌故，勿虚心。人不寒，勿事搅；人不安，勿乱扰。人有短，切莫急；人有事，切莫说。道人善，即是善；人知之，如是免。用人短，即是恶；即自心，好请作。善相劝，得该见；过不归，道两开。凡处有，贵分晓；有义多，处义少。中家人，善问己；己不欲，即所以。稳欲报，怨欲忘。报怨短，报稳长。太必薄，心贵端；水贵端，足易宽。世福人，心不全；理福人，风无言。亲人，当事人，泪不济，流血足。人者喜，果人者，人道位。言不讳，食不味。令亲人，无限好；得日进，过日少。不亲人，无限害；小人尽，必须坏。有力合文，不力行；但合文，终浮华。成好人，但力行；不合文，人己见。昧理真，读书法，有三道：心、眼、口，性皆要。通读处，文无比；处未彰，必无起。宽为限，紧用功。功夫道，底识通。心有疑，随则记。就人文，求确义。方式清，从笔正。己言结，必言正。笔无偏，心不断。如不敬，心生病。立典籍，有定处。托干笔，还原处。虽有急，灌速济。有缺怀，就补志。非圣书，
并不是百聪明，坏心智，勿自博，勿自弃，成有限，可顺地。